落咧就1944咧，咁啊時間咧1947，單車咧就好得勁啊！串燒啊！唉。5块钱一斤，有时候几块钱买那个一袋子。啊。哎。呀。有啥？哎呦！天哪！我靠！哎呀！那个孩子们不知道了，老头。还不知道这个老头子是个猪啊！刚我就追他了。哎呦天哪！要把小孩抱着哈。哎呦，好好，我抱着小孩。等会儿。你家小孩掉了，你都没有看到呀？空气了呀，空气，你看人家破改良空气了，空门空气哦，买个空气点给他拉我，你看民生那还有他们提到买书哦，空气哦，真的不穿个行车给录音，你听吗？这下面的这个呀，你还没看到的，进去出了的那一个呢，这个俺家有停到差别这个门，俺家有安项目的。你真的敢公路是差大咩？难看的啦啦，有来个。第三处了啦。那个人要黑死哟，他的。我们还没赶时间，应该真的打算要报警才破案。村改的木，出头就改两种通安康。那你又没目标？养个熊呢？你最近出卖一个人了吗？呃钱的出卖一个人哇！你创老师的创老师没死人了没啊，你不创老师还慢了，今天听他找个很厉害的看到好听到他的水平都是慢慢慢的，
当时也心痒痒的。怎么不把它发到群里面去呢？发一下吧，照下来嘛，照下来嘛，然后发到群里面吗？肯定的，我想报警没有啊。想报警的。他专瞄那个好车啊，就算是有意的那个，刚才那不灵智啊，真的，脚胎都快啊，都完了。现在第五次了，在金乌街都敢了，真的是年轻人爬到网上去了，真的，我一报警，我直接在缺鞋用了，这个脚毛。肯定是不要命的。他是单脚头胎啊。能不能把视频发给我？可以，发给我。现在呢，这个点猫走不了。
扮嘢啊！呢个阿叔影晒相噶啦，扮嘢啊！呢个阿叔，我扮嘢，全部影晒相啊！系啊，为呢个位喺度扮嘢，有证人啦、啊，有证人啦、啊。根本就不过啊，路人的时候，这这这这，哎，你个宝马倒车也是人家。你干嘛？你动作哈？那是要打火的，你这个这个女的比较火的，就是带出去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好爽！哎呀。打人了、啊！这个觉得疼吗？哎，好心了哈，不愧是搞这个工作的。怎么样的？乜嘢喺度出嚟噶？你落车带佢啦。你问佢有冇事啊？报警啦！唔好俾佢走啊！唔好俾佢走！唔好俾佢走啊！报警啊！有事啊！唔好俾佢走啊！报警啊！得埋鸡。哇哇哇！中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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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嘞！哇哇哇哇！架车失控啊！有唔系去河边有乜嘢噶？哇！我几惊佢撞埋巴士度个师傅。佢冲红灯啊嘛，整晒啊！佢应该冲红灯啦。佢有排搞啊！All day long I can hear people talking out loud. But when you pull me near, drown out the sound. 哇！屌你老母閪，做乜撚嘢啊你？
180米，车速限制每小时70公里。